今天咱们修一下这个空调，它就是喷水，从风轮这里喷水，看到没有？下边这个全是水，这个地方也是有水喷出。像这种情况啊，我们只能打开给它看一下了。好，刚才花了点时间，这个空调啊已经拆开了。经过仔细检查呀，这边滴水都是正常的，你看滴水都是正常的。它这个水呀是从里边流下来的，也就是说从这个地方风轮下边跑下来的。你看这儿现在正在流水，这个地方这水这样下来的。像这种情况啊，有可能是这个2道水槽那儿的有问题。一会儿我们把这个蒸发器还得给它拆一下看一下。前边滴水都挺正常的，把这条螺丝还有这条螺丝给它拆掉。我们把这个蒸发器撩起来之后，看一下2道水槽。2道水槽也是挺干净的，说明和这个2道水槽没有关系了。你像这种情况呢，应该就是这个蒸发器这个翅片有倒了。把这里再给它处理一下。先来试一下机。好，现在已经试机大约有20分钟了，现在已经你看已经不漏水了，已经没问题了。你看这块滴水也是挺快的。好了，没问题了，一会儿咱把这个壳子给它装上就可以了。